都说远亲不如近邻，咱们呀就做一个约定，将来如果我们有了孩子，如果是同性，就让他们结拜；如果是异性，就让他俩结婚。就这么定了，就这么定了。来吧。哎呀，小女孩就是可爱呀、啊。没事儿，女孩大一岁很正常。没事儿，今年要是能怀上，他俩就是姐弟恋。祝你生日快乐，再见。没事，女大三抱金砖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Happy birthday to you。 啊，没事没事啊，女大六，女大六，正好能照顾小的。你们不正好也喜欢女儿吗？一对姐妹花，多贴心呐、啊！终于要到了啊！哎呀，不是妹妹，是弟弟。弟弟怎么会是弟弟？不可能，你骗人！哦，哎，干嘛呢？是妹妹，是弟弟。老婆，对不起，我来晚了。老婆，